文秘极君，常听妈妈们皱眉说，孩子今天又咳嗽了，立马有人接上说，那赶紧给他喝点止咳糖浆吧。还有的带着孩子去开药，孩子一吃就不咳了，这个医生不错，药吃完孩子又咳，怎么回事？并没去误解二化痰药和止咳平喘药傻分不清楚。那么孩子咳嗽后到底该怎么做？分清咳嗽类型才能做到心中有数。中医将咳嗽大致分为寒咳、热咳以及痰湿咳嗽和燥咳4种。寒咳顾名思义是由外感风寒引起，热咳是由体内积食上火引起，也叫积食性咳嗽。用生白芝麻加白糖煮水，然后喝水可治积食性咳嗽。痰湿咳嗽是因为体内湿气太重，痰多拥堵，看舌苔一般白厚腻，而且咳出的是白痰，可服用藿香正气口服液排除积食性咳嗽之后，如果发现舌苔黄、舌质红，而且干咳无痰，那就是早咳了，一般是由肺热引起。喝养阴清肺口服液，你对咳嗽有误解吗？怎么培养出高情商的孩子？如何提高孩子的成绩？孩子和自己的关系不亲近怎么办？孩子爱打人是因为什么？孩子脾气特别大是怎么了？孩子总爱看电视、玩手机，该如何引导？如果你有这些疑惑，世界上没有哪所学校的教育能比得上妈妈的阅读更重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